娜娜是巴黎红极一时的交际花，她拥有少女的玲珑骨骼和无比娇艳妖冶的面孔。每天排队要见娜娜一面的男人，上至中东王子，下至伯爵的纯情儿子，在到处充斥着声色犬马、纸醉金迷的巴黎，男人们宁愿为娜娜倾家荡产。只见过一次娜娜的贵族少爷赫克托忘了自己的未婚妻，同时娜娜还勾去赫克托父亲妙法伯爵的魂魄，坐拥万贯家财的银行家送来了镶满钻石的珠宝，可娜娜却不正眼瞧一下。他从不陷入爱情，他明白要想征服一个男人绝对不能轻易的顺从，只有一次又一次的拒绝才能彻底激起男人的欲望，从而达到自己的目的。这天清晨，妙法伯爵到家，儿子却还没有回来，他正想好好教训儿子，让他收心筹备婚礼，可却在儿子的房间里看到了书中夹着内娜的照片。此时他才知道儿子也同样爱着娜娜。娜娜给老鸨带来源源不断的财富，但每天他却只能拿到一少部分，老鸨以承担巨大的开销为借口克扣娜娜的大部分收入，他要吃干抹净每个姑娘的血汗钱。银行家深深地爱上了娜娜，他每天都会来牛头怪，娜娜每次都对他冷眼相待，越是如此银行家就越上头。I think of you all the time. I want you for myself. Only for myself. What does that mean? I'll give you anything. Anything you want. Steiner. Nana. I just... Believe me, anything.娜娜意识到大鱼已上钩，是时候开条件了。Well, I don't like it here. I work too hard. I'd like a big house with a big garden, all of my own. It's done. 银行家说到做到，立刻买了带有花园的大别墅，别墅里应有尽有。豪华的装饰不禁让女仆也替娜娜高兴起来，娜娜终于脱离了老鸨，可以重新开始自己的生活。银行家告诉娜娜，这所别墅是巴黎最好的总统区之一，之前丹吉克公爵住在这里，隔壁就是大名鼎鼎的妙法伯爵和他家人的住所。银行家金屋藏娇，自然喜出望外，但他每日公务缠身，只能抽空来看娜娜。妙法伯爵的妻子异常气愤，早上厨师告诉他，隔壁银行家将他的房子赠予了一个牛头怪妓院的风尘女子，看来以后这里都会沦为贫民区。他不屑与娜娜同住在一个街区。缪法伯爵的儿子赫克托立刻来到了隔壁的别墅，他要看看这个神秘的女人究竟是谁。刚送走银行家，女仆就带来了从墙头跳进来的赫克托。娜娜才想起来，她前几天刚见过赫克多的父亲。赫克多表白，自从那天看了娜娜的表演后，就深深爱上了她。可娜娜见多了这样的男人，她说每天她都会听到无数这样的表白。索性她问你愿意娶我吗？赫克托说，我已经和别的女人订婚了，她是我的表妹，我们的婚礼即将在七月举行。娜娜轻抚着这个年轻英俊的面孔。Well now listen, I'll make you a promise.We'll get together, just you and I, on your wedding day. That's an easy date for you to remember. And if you really adore me, you'll be only too happy to do that, hmm? 缪法伯爵自从见过娜娜后夜不能寐，每晚他都会从半夜醒来回忆起对方湛蓝的眼眸，娜娜可爱娇羞的样子完全占据了他的心。娜娜决定邀请牛头怪所有的人都来家里做客观看狩猎表演，毕竟现在她住在巴黎最贵街区的大别墅中，她要让老鸨和姐妹们羡慕她风光无限的生活。虽然花费巨大，但银行家可禁不住娜娜对她撒娇，几个吻后她就妥妥掏出了钞票。狩猎的这天，猎人在狗狗的带领下在森林中追赶迷失的少女，看客们为这精彩的表演欢呼起来，他们纷纷传递望远镜观看着紧张的一幕。妙法伯爵无法抑制自己的情感，敲开了娜娜的房门，他绅士地提出想和娜娜谈谈，他说这关系到我的儿子赫克托正在读大学，要完成期末考试，他和妻子担心儿子总来找娜娜，但娜娜否定说他只来过一次。这时娜娜看到小兔子差点受伤，他抱起小兔子安慰起来，他温柔呼唤小兔子的声音将妙法伯爵的心理防线彻底击溃。哦，娜娜 ，My 娜娜。I, if only you knew. I'm sorry. Sorry, what have I done? My God. 娜娜用温柔的热吻回复了缪法伯爵，这意味着娜娜也攀上了比银行家更大的靠山。娜娜立刻将大门锁紧，银行家好奇为什么门外堵着东西，他无法进入，直到他在窗外大叫娜娜的名字，女仆才说出娜娜不想见你，并呵斥他马上离开这里。如今这所房子你已经过户给了娜娜，银行家好奇娜娜怎么会有钱交这些房产税，可娜娜却将一盆冷水从窗口浇下。娜娜的日子风生水起，她和牛头怪的男仆吉拉德早就悄悄在一起，她虽没有钱，但两人似乎才更像是一对真正的恋人。
无比疼爱娜娜的妙法伯爵为让她高兴，竟趴在地上学狗叫。这天娜娜被一个老朋友叫去了马场，他告诉娜娜有个好买卖，假若买下这个像牛一样强壮的黑人拳击手打比赛，一场比赛下来就能赚50万，但这需要50万法郎才能买到他。娜娜跟缪法伯爵说了这件事，希望他能给自己投资。尽管缪法说没办法一下拿到这么多钱，因为要卖掉庄园的话需要和妻子商量，娜娜提出不如他给自己担保，向银行家借钱，等赚到钱后马上就还给银行。同时娜娜请好友帮忙，让他与缪法伯爵的妻子有染，为讨娜娜欢心，缪法伯爵找到了银行家，将他家的房子抵押，得到了50万法郎。娜娜用这钱买下了黑人拳击手，然而在比赛中，黑人却并不像朋友说的那样，朋友还在他的水里加入了不明药物，没几下黑人就被活活打死。原来这都是银行家故意设下的圈套。缪法伯爵万分沮丧，自己的物业被拿去抵押，最终他落到破产的地步。当他和内娜抱怨时，娜娜却将他赶了出去。缪法伯爵被迫回家，正看到妻子与娜娜的朋友在一起，气愤的他拿出手枪，可男人却藏在窗帘后面不敢露面。第二天两人相约在山顶决斗，正当他们向彼此开枪时，缪法伯爵似乎看到了娜娜的身影，恍惚中他并未打中情敌，而是自己的胳膊被对方打中。缪法伯爵的妻子被赶出家门，才知道家里的房子、油画和珠宝现在全部归银行了，她咒骂丈夫为了一个坏女人毁了自己的一切。到了赫克托结婚的日子，娜娜故意坐着马车路过，她还远远地朝赫克托做鬼脸，赫克托则不顾新娘的哭泣在马车后狂奔，娜娜就这样抢走了新郎。然而没几天，内娜就被传言要离开巴黎去印度发展。在她离开的这天，巴黎的朋友都来欢送她。当热气球缓缓升起时，之前一切的过往也渐行渐远，娜娜的裙底钻出了南庸吉拉德。此时1983年意大利电影《娜娜快乐的真谛》剧中，电影改编自法国作家佐拉的长篇小说《娜娜》，这部小说相继被译成20多种语言文字，拍摄过很多版本的电影或电视剧。巴黎上流社会交际花把追求她的男人的钱财一口口吃掉，使他们破产，有的还命赴黄泉。娜娜最后因患天花病离开了人世，时值第二帝国即将在普法战争中崩溃，而娜娜一生的兴衰则成为第二帝国腐化堕落的社会的写照。专注大女主爱情及传记类题材电影，关注我，好片不迷路，带你解读不一样的爱。